天风祝福咱各位就有共台平安、风调雨顺，大家前途光明，新春万事如意，年春年富，大家天天大发财。咱罗定民师傅，我哋各位在座无上，感谢各老家出面大家现场师傅来恭迎给咱好声。正好罗定民师傅，咱美女有咩要来的啊？现在美女有咩要来的啊？犹如天灯一样的烟火，正从高空满天下来，都被天人点亮我们心中的那盏灯。各位，在整个烟火之夜里面，你的心到来了吗？愿我们共同找回我们迷失的心，愿疫情早日结束，让我们一起洒脱心，洒脱爱，爱自己，也爱你的家人，还有